之前我跟军械法政科的同事见证，并且比对过在现场找到的弹头和枪。这次在宴会厅现场的枪击事件，一共发射15发子弹，涉及4把枪。现场找到3把，包括2把黑星和1把警枪。而其中2名死者就是摄影师和背着袋子进来的陈全，再加上一位已经受伤的警员方文兴。他们身上的子弹都是来自黑星54型手枪。而另一名死者就是持枪匪徒莫浩良，再加上新娘曹丽美身上的子弹，就是来自那名警员的配枪。我们现在会用假人放在案发之后死伤者被发现的位置，假人的身上会有与死伤者一样的伤口，无论角度和位置都是根据 DOTA 中的验尸报告而设定的。我们会用不同颜色的镭射笔代表不同手枪射出来的子弹，再加上 DOTA 中的验尸报告，就可以知道当时案发现场到底发生什么事。好，我们现在可以开始了。首先，匪徒陈全背着袋子冲进来，接着后面，莫浩良跟另一名戴着帽子的匪徒，我们暂且称他为匪徒 X， 他们也追进宴会厅。莫浩良朝天开了一枪示警。这个时候，新娘和她爹地从新娘房里面跑出来，新娘尝试跑去新郎那边，但是被接下来所发生的枪战阻止了。接着，匪徒 X 就向闭路电视开了一枪。差不多同一时间，陈全开了一枪还击，只打中射灯的架子。在这个时候，警员方文兴表明身份，之后向匪徒 X 和莫浩良开枪。匪徒 X 和莫浩良向警员连开几枪还击。所以警员的右脚中了匪徒 X 一枪，而在他后面的摄影师左腰侧也中了莫浩良一枪。虽然这并不足以致命，但是他撞向桌腿的那股力量足以让他的脑动脉瘤破裂。那名警员虽然中枪，但仍然开了一枪打死莫浩良，然后就晕了。警员晕倒了，但是新娘就……对哟，新娘中的那一枪是从配枪所发射的。警枪是部长。根据新郎的口供，新娘想冲向新郎，新郎想叫住新娘的时候，新娘就中枪了。就是说，新娘中枪的时候，应该是面对着新郎才对。以新娘中枪的伤口深度还有角度来看，我们可以计算出当时新娘和开枪者的距离大概是20尺左右。阿斌，麻烦关灯。 OK。杀死新娘那颗子弹是来自莫浩良的方向，可能是那名警员晕倒的时候，枪离手被莫浩良拿走的。是莫浩良射杀新娘，但是他已经被那名警员一枪打死了。会不会是他断气之前捡起警枪后打中了新娘呢？不可能。根据现场记录，莫浩良死的时候手上是拿着自己的枪，枪里还有子弹。就算是他开枪打中新娘，也没有道理不用自己的枪，而去用警员的配枪。根据口供，那名警员虽然说自己开了3枪，但是当天情况混乱，可能记错了也不一定。那名警员不可能杀死新娘。当晚那名警员中枪之后流了很多血，根本没动过。没错，如果那名警员当时走到这个位置杀死新娘的话，地上的血一定会有拖行过的痕迹。如果他在这个位置，根本就不可能打中新娘。最大可能是有人在这个位置捡起那名警员的配枪之后，走到这个位置杀死新娘。到底现场有谁跟新娘有仇，要杀死她？我们再次检验新娘的尸体，证实她确实因中枪而死。特别的是，我发现她背部这个位置有一个蛇形花纹的淤痕，推测这个淤痕呢应该死前没多久造成的。另外就是，我也拿了新娘的血去化验，报告显示新娘血中钾元素含量很高，新娘可能有些隐疾使得体内钾元素偏高，不过这一点并不是她的死因。新郎和新娘2家人都是有头有面的生意人，会不会是有人因为生意上利益的关系而起杀机呢？新郎家里很有钱吗？能在翡冷翠酒店摆喜酒，应该很有钱。我记得新郎的妈咪那天晚上穿得很华丽，但她那天戴的首饰全都是假的。啊，不会的吧？
我记得他戴的那条翡翠玉佩色泽翠绿，你看得出是假的？在市面上的假玉之中，凭肉眼最难分辨的就是靛色的假玉，也就是说经过电镀，在一些劣等的玉石上面镀上一层翡翠绿色，所以你一眼看上去会以为是一块很美的真玉。不过有时候在这种靛色假玉上会发现一些绿中带蓝的裂纹，就是那块玉裂了。是电镀的时候留下的裂纹。行家将这种裂纹称为蜘蛛爪，只有很熟悉玉石或者是眼尖的人会看得到。正好那天灯掉下来的时候，新郎的妈妈在我附近，我看到她的翡翠玉佩上面有这种裂纹。你什么时候研究珠宝首饰的？因为去年有一宗案件，有个死者死在制造假玉的电镀工厂里。那个时候呢，我在工厂里面寻找一些化学剂，就顺便研究了一下真假玉石是怎么分别了。哦，顺便。新郎毕竟是金融投资公司的老板，也算是青年才俊，收入应该不少。真想不到他妈咪竟然要带假货。我们要再查查新郎的财政状况，可能不像表面看的那么风光。麦先生，我们警方查过你公司的财政状况，在去年金融风暴，你们公司亏损超过3000万，使你们公司陷入财政困难。金融危机是全球性的，我想在香港不是只有我们一间公司有问题，就连美国政府也有财政困难。现在我的未婚妻死了，跟我公司有什么关系？我们现在怀疑新娘不是中流弹身亡，而是被谋杀。谋杀？就因为这样，我们警方需要了解曹小姐和她身边每个人的关系。麦先生，你和曹小姐结婚跟她家的经济背景有没有关系？你怀疑我是为了钱才娶阿安？不管你们相不相信，我对阿安是100%真心的。但是如果你娶到她，你公司的财政问题就可以立刻解决了。阿安根本不知道我公司的事情，我也没打算让他帮忙。而且出事时监理律师还没有到场，我和阿安还没有注册，他死了对我有什么好处啊？你们怀疑我？有没有人希望你们不要结婚，或者是曹小姐跟你有没有前男朋友女朋友呢？没有，我们之前每段关系都是和平分手。我女儿真的很乖，就算她出去旅行，都会想着我这个爸爸。无论到了哪儿，她都会买礼物回来送给我。曹先生，你知不知道你未来女婿，他的公司有财政困难？你有没有怀疑过，他是为了钱才娶你女儿？阿比这么年轻，难道能要求他有我这样的经济能力吗？有钱也好，没钱也好，最重要是我女儿喜欢他，觉得开心就行了。之前阿言跟一个银行的小经理交往过，我也拿钱给他做过生意，但没多久他们就分手了，我也没把钱要回来呀。最重要是女儿幸福快乐，谁做我女婿又有什么关系？只要他全心全意疼爱我的女儿，就算要我把命给他又有什么关系呢？请问你女儿有没有什么疾病？我女儿从小到大生活得很健康，她很喜欢运动，所以一直以来她都很少生病。那她最近有没有跟谁发生争执，或是跟哪个朋友翻脸了、吵架了这些？我女儿脾气好得不得了，你们问这些问题有什么用啊？难道她可以复活吗？我女儿死得实在太冤枉了。钱小姐，请问你跟死者曹丽美熟不熟？曹小姐的事我也觉得很不幸，真的很可惜，她本来可以有一个既豪华又浪漫的婚礼。看来你和曹小姐的关系还不错，因为她是我们酒店一位尊贵的客人吗？但是我们查看曹小姐和你之间的短信来往记录却不是这样。在案发前2天，曹小姐发了一个短信给你，内容是：我不管，我说了我的要求，你就要做到。然后你回复她：抱歉，无理的要求我做不到。然后曹小姐的回复是：做不到就不要做这份工作。然后你的回复是：不要太过分，有钱也不能这样。是，我和曹小姐之间是有些不愉快。这位新娘是我遇过有史以来最吹毛求疵的一位。她要求在真玫瑰上刷精油漆，这怎么可能呢？刷上油漆，花肯定会枯萎。所以我跟她说做不到，她就去找我的上司，说要换别人替她办婚礼。好，我忍受。就算我做的再不高兴，我还是得做，因为他是客人嘛。举办婚礼那一天，除了在宴会厅之外，你有没有单独见过他？没有。你有见过他？你不只跟新娘有见过面，而且还曾经在这里发生过争执。
新娘的背部有个淤痕，这个淤痕是在她死前3个小时内被硬物撞击所留下的，而这个淤痕的形状和花纹刚好就跟这道门的手把完全吻合。所以在案发当天，你和新娘曾经在这个地方发生过争执，还有推撞。是他在这里发疯，他一直说我这个做的不好，那个做的不好，他还叫我的上司开除我，他还指着我的鼻子一直骂，所以我就一手把他推开了。是他自己撞到那个门的，那个女人是一个疯子。因为你觉得她野蛮、无理取闹，所以趁机把她杀了。没有啊，我是很讨厌他，但是我真的没有杀死他。他真的没有杀人，因为你应该没力气杀人。刚才我留意到你的手一直按着腹部上方，依照我的推测，你的肋骨应该是裂了。在肋骨完全愈合之前，你每吸一口气都会很痛，就是等于我们俗称的伤了气门。所以在这种伤势之下，他怎么会有力气可以开枪杀人呢？你的肋骨受了伤，也是因为那个女人，她上个礼拜来大吵大闹，还一手推开了我摔倒滚下楼梯，所以受伤了。你也可能是杀人之后才受伤的，这一点真要问了医生才知道。不过呢，我留意到桌上这瓶止痛药，上面写着是在案发前3天开的。照这样推断，你肋骨的伤应该是之前受伤，所以他不会是凶手。谢谢你来帮我，请你帮忙才对。我找你是想要拿案发当天宴会的餐单和有什么餐前小事。因为我们要开始准备下一个宴会的场地，之前的东西都已经清理掉了。是不是每次宴会都会拍下现场的布置？会的，拍下来做记录。能不能让我看看？好啊，没问题。等一下。谢谢。连香蕉都没有，那些钾元素从哪儿来的呢？刀特中，进来。你有没有看今天的报纸啊？我也想有时间看报纸，只是我解不开新娘的钾元素从哪儿来，哪有时间看别的东西？怎么了？有大新闻？哦，今天报纸上写有10几个人冲上一间投资公司，说被人误导，导致投资失败，损失惨重啊。原来啊，那间投资公司就是那个新郎麦永富开的。哼，所谓的金融界年轻才俊啊。哼，他真是倒了8辈子霉了。结婚之前老婆死了，昨天呢还差点被客户闹得他晕倒了呢。晕倒？你怎么知道他晕倒？网上可以看到那段影片啊。我真的不知道会这样，一直被客户追讨损失。昨天下午，又有一大群客户到麦永富的办公室楼下向他追讨赔偿。帮我往前一点。哦，好啊。我真的不知道会这样。酒店的特约医生已经证实了，宴会部经理钱淑妍是在案发前3天受的伤。也就表示开枪杀死新娘的凶手并不是他，也不是他。查过男女双方都没有情敌啊，应该也不会是债务问题。客户是追着新郎要他退钱，但是不会狠到杀新娘吧？就算杀他也拿不到钱。喂，怎么样？谜底能不能解开？到底谁要杀死新娘呢？根本没人要杀新娘，她的死只不过是误中副车。误中副车？那凶手要杀的人是谁呢？凶手要杀的是新郎。我想大家都记得，新娘的体内含有过高的钾元素，但是对于健康而正常的人来说，
这个分量的钾元素不会造成任何问题，不过对于一些有糖尿病、有心脏病的人来说就会有问题了。如果目标是新郎的话，也就是说钾元素是给新郎服食的。我们也查过，新郎是有糖尿病的，如果他服食了这个分量的钾的话，不至于会导致死亡，不过会血压低、恶心、心律不齐、呕吐，甚至还会休克。在那天结婚就一定不可能了。但为什么钾元素会在新娘体内呢？我们也调查过新娘胃部的橙汁，里面确实含有钾，而新娘那天只喝过橙汁，也就是说，钾是被人混在橙汁里面，被新娘喝了。既然这个分量的钾不会令人致命，这只可以证明有人想害新郎，并不是想杀死他。但是新娘结果却是中枪死亡，也有可能是有人想杀死新娘。不是，因为新娘中的那一枪应该是射向新郎。但是新郎和新娘的距离有几英尺，你说想杀新郎，杀错了旁边的伴郎就有可能。那个凶手的枪法也太差了。跟枪法没关系，是因为当中出现了变数。我检验新娘身上的弹头时发现，上面沾了少量的铜，还有锌，就是黄铜。子弹是用铅做的，但是有黄铜。黄铜通常会用在钟表零件、乐器或者装饰品上面。我怀疑子弹接触过其他物件，然后再射入新娘体内，所以我回了酒店求证。我发现宴会厅里面应该有几个铜花瓶作为摆设，也得到酒店方面证实。在枪战那天，这几个铜花瓶也放在宴会厅里面作为装饰。但是我们到了案发现场的时候，它们已经不在原本的位置。我推断是因为枪战引起的混乱，使得几个铜花瓶被推倒、滚动，离开了它们原本的位置，所以我们没有察觉。后来我一一验证，发现在其中一个铜花瓶上面有被子弹擦过的痕迹。我检验过铜花瓶的黄铜成分，跟射中新娘的子弹上面所沾有的黄铜成分完全相同，所以我肯定子弹是擦过铜花瓶，然后再射向新娘。我们当初进行的弹道测试是没有铜花瓶放在宴会厅而进行的。弹道测试显示，射杀新娘的那颗子弹是来自 X 这个位置。但是如果新娘中枪的时候有一个铜花瓶在中间阻隔的话，子弹会擦过铜花瓶再射向新娘，结果就不一样了。我们从新娘中枪的位置反向重组弹道，发觉子弹应该是来自 Y 那个位置。原来凶手站在另一边。我在用凶手所在的位置计算，如果没有铜花瓶阻隔改变子弹的方向，那颗子弹会射向新郎，也就表示凶手要杀的人其实是新郎。先是下药，后又开枪，看来这个凶手应该很痛恨新郎。新郎的投资公司做得不好，很多客户因此亏损大笔金钱，可能因为这样，有人怀恨在心，所以要杀死新郎。我们要对新郎重新展开调查。